因为我的腿不是直直的，我的腿有点弯的，脚膝盖的骨头有点出来。那别人就很完美、很漂亮。那我所以每一次想，就是我的舞位可能再往里加紧一点点，再交叉点，才能够把这个缺点的这个线条给改到。但是你不能老是看着镜子，舞台上没有镜子，所以你还要想，这一定是一个 muscle memory， 一个肌肉的记忆力。就是24小时，只有24小时的 muscle memory。所以为什么每天我们在排练之前，我们都要基本训练？这就是让你的那个身体的肌肉又规整到芭蕾的肌肉的定位了。1个星期不跳以后，你重新要拾回就消失了。所以某种意义上，你也是不断在与这个遗忘做斗争。对的，因为随时会遗忘掉。每天都在做斗争。比如说这个 muscle memory 吧，它会做多少遍之后，它就产生了无限，无限。我以前很拒绝、很排斥看我自己演出的录像带，因为我永远觉得是自己不够好，永远觉得是有瑕疵，永远觉得是哎呀，我应该再做得好一点。那我很排斥。后来就是我慢慢觉得，哎，你不妨看一点，然后就慢慢就看一些东西，就说哦，是这样的，其实做得挺好的。哎，这个转变大概什么时候？也差不多有10几年了，因为大家都知道总有挂靴的一天，总有向那个舞台告别的这个幕，终归要落下。你的肌肉的这个弹性会随着岁月的流逝而失去那种紧致感，但是没有办法。那当你意识到不可逆转的时候，那种感受是 sad 吗？还是或者说是什么样的感觉？那肯定心里不舒服。哎呀，我已经做好心理准备啊。这说是说，但是，就理智上和这心理上是2回事吧？是的，这是人之常情，我觉得是，总是觉得哎，会好像郁闷一下，然后要调整一下心情。我觉得作为一个舞者，他会死2次。第一次死是结束了那个舞台的生涯，好像什么都没有了。心里这种空虚就好像还不如死。但是呢，走到就是下一个阶段，你可以由死而生。创作就是消灭死。
你总需要创造自己的时间，独自观察山茶花的绽放，在古老的剧场追问公理与正义的问题，于时代喧嚣的缝隙，重又捕捉内心的敏感。你追寻往昔，却看到了未来。沉静之下，激情场意外涌动。在通往世界的途中，自我反而日渐清晰。人生恰如一段丰富的旅程，过万境，见心境。你转过来，伊搿只膝盖细，像个半月板撕裂，稍微撕裂啊，稍微有点肿。OK，可能深蹲的一定的状态。深蹲你就不用做了啊，是。疼吗？现在？大的幅度你自己掌握。你自己掌握啊，别强求。往上。Good。Yes， 好的。Good。And 脚后跟。8、1。脚后跟啊，脚后跟往前，别紧张。1、2 ，and 擦地。2、3 ，pull the bra 旁边，后背控制住。4 and 5。6、7 ，turn to 1，下腰。2、3，两个 plie。4 and 5，好的。6、7，然后手指尖后背 and 1，不要间断，这个是一个呼吸 and 1。and passe， 脚趾尖上去。2 and 后脚跟。对了，好的。8 and pull the bra， 自己自由的。停住，高一点，打 1、2， 打1、2，好的。好的，1、1打2打3、4 ，single， 室内，好一点，好一点，停住，打1 and 1、2、1，哎呦，这样上去的，3打
打4，一打5，2，胸4，左脚绷起来，好的，对了，走。Clear， 1、2、1绑4。你要看着你就觉得自己是个野蛮人。 2，肢体动作和他的停住，内心是什么关系？ 1、1打，不知道，不懂这些事情，这些东西。就是我们成长那代人，其实音乐、舞蹈，尤其是芭蕾，离我们是很遥远的一件事情。我们是要考试的，然后考高中、考大学，然后学会数理化，走遍天下都不怕，你的实用性。然后你觉得那个世界离我们太远了，就完全不相干的一个世界。那个谭老师，等一下，您看看我做的功课啊，啥都不懂，我这文盲。没关系，我们就瞎聊呗，对，我文盲这个。就 OK。我那袋子呢？我头发扎起来好还是披下来好？就 OK。谭老师，您看看我做的功课啊。哦，这个。然后我还找到乌兰诺夫他的那些照片什么之类的。我有一个翻译的版本呢。是吗？是我的工作室做了一个翻译的版本，您要不一本？好啊。我到时候给你送一下。还有那个幼儿入门的，你要不要？这本书好有意思，我看。哦，我刚刚跳完这个，叫 Margaret Amand 茶花女。就是牛瑞夫跟马克方汀，两个人。他特别厉害是吧？方汀。他特别厉害，特别厉害。他就是等于是一代武林，就是legend，一个 legend。他乌兰诺娃、马克洛娃都是 legend， 还有 Sylvie Gan， 他到50岁才挂靴的，就觉得特别的牛。到50岁是不是算最长久的？我觉得是的。那你也差不多呀。不是，我没有他们厉害，对，就是我们说贵在坚持，但是这个坚持不是每个人都能够坚持下来的，因为太辛苦了。芭蕾是太极致而且苛刻的一门艺术，所以一个芭蕾舞者的艺术生命非常的短，而且要培养一个优秀的芭蕾舞者也真的是很不容易。正常，比如是到35岁左右退休，是吧？对，我觉得是现在大家的艺术寿命都会比以前会有稍稍的延长，现在可能感觉到28到38这一段时间非常好的黄金时间，算黄金时间。对你体力和对角色的认知，然后对艺术的这种表现力，在舞台上的经验积累下来，完了以后，这一段时间是最好的。对，但是到了38岁后，你体力往往的就是会下降，就是很明显的就是你第二天缓不过来，我们就说缓不过来，但是没有办法，你没有逆转的一种方法。对，已经是保养的很好，但是你没有办法逆转这个要发生的这个事情，总是觉得因为之所以我可以跳那么久，我觉得有一个方面也是因为我可能就比较专注一件事情。那最好的岁月、最好的光阴、最好的人生都是在舞台上度过的。对吧？其实自己你要说我有没有后悔啊？我说可能有一些小小的疙瘩，但是不会后悔。我选择这样，这个幕终归要落下。但是在幕后的一些事情，我都是慢慢的就开始感兴趣。做一个 artist director 艺术总监，对，然后做编舞编创。慢慢的引起了我的兴趣，然后因为我也有很多的这些编舞家的朋友，好的舞者都愿意过来进行交流。那
这个时候我就觉得，哎，做幕后的也是蛮好的，就是教学生，然后艺术总监。我们以前没有任何的平台，可以看很多很多很多外国的 reference，我们的 reference 只有一个卡带，然后还怕那个时候 VCR 那个袋子给卷坏了，就不舍得给我们看。然后我们说，能不能够要求我们看一下国外的这个奥涅金是怎么样的，国外的天鹅湖是怎么样的？因为这个信息量很少，但是现在不同了，现在你就是可以把国外的老师给请过来，国外的编导请过来。哎，你心中最厉害的编舞家是谁啊？就是汉堡芭蕾舞团的 John Neumeier。John Neumeier，对，我跳过他的小美人鱼，跟他合作是看一段好80，今年80几了，85了，还在创作。那我觉得这个创作真的是一个艺术家的一个血液。他什么东西让你特别的？他的一种对美追求的极致，他自己非常会说故事，而且非常的会编，但是他有自己的思想，然后他舞美、灯光、道具、服装、编舞全都他一人设计的。有很多就是他有差不多100来号作品吧，都是他自己做的。我就觉得他这一点是特别特别牛。老爷爷的方式也非常奇特。第一天，他要就是他带了6个助理过来教，因为一般一个舞剧你过来1个或者2个，他就带了6个，因为他的那个剧情，然后舞蹈的编排是非常复杂的。然后他第一句话说：“哦，这个美人鱼，不要想象是迪士尼的美人鱼，不是动画片，这是一个安徒生的故事。其实小美人鱼就是安徒生本人，因为他口不能言，因为他是爱上了这个王子，就很奇怪的。然后他说了第一句，然后就开始哭，那老爷爷，然后我们就是怎么回事？我们就大家相互看一眼，这怎么回事？然后我看他旁边的6个助理。也是一直跟他在那儿，也是开始流眼泪。然后这个是很奇特的一个介绍这个舞剧的方法，就是很戏剧化，是吧？哭完了差不多5分钟，一直在抽泣，然后就把这个故事说，他说 This is about Hans Christian Andersen. He is the mermaid. Mermaid is him. 当然，这个方式一下就击中了你，是吗？对的，一下子击中了。因为那个时候我也等于是35岁的时候，我觉得我的艺术的这个经历上面遇到了一个瓶颈。那我所有的古典芭蕾舞剧我都跳过了，然后巴兰钦20几部，这个舞马我已经跳过了。我说，好像天天就是在重复一样的东西，我就觉得有点厌烦。我说要不就退吧，那也没啥跳了吧，没有什么那个一些东西能够让我你萌生过这种退役的时候？对的。后来呢，就遇到了小美人鱼，那突然之间就是哇，这个在舞台上用心而发的那种表现力，就包括我把自己给就是哭了稀里哗啦的，然后到了家里就是人瘫在床上但是很开心的，就是整个你的精神全都超脱了你自己的肉体，然后你不是谭元，你就是小美人鱼，我就是小美人鱼，这个就是有一种着魔的感觉。之前那些角色没有给你带来过？之前就是公主啊什么的，就漂漂亮亮的还是收着的，对吗？这种感情还是收着的，不是那种歇斯底里的这种，真的是到心里迸发出来的这种无奈，真的是这个天都要塌下来了。因为小美人鱼放弃了一切，放弃了永生，她就为了爱，然后就是义无反顾的就天天就是脚是踩在刀尖上的那种感觉，所以我觉得那个也是把我的艺术生命延长了10年吧。其实它很大的解放你的内心的一部分。对的。我们用超级终端传一下吧，看你的小美人鱼的表演。哇，真轻啊！视频在我手机上，那我可以通过超级终端传给你们。
你从这里拖拽一下就可以看到了。哇，这么大的文件传这么快啊！画质真清晰。哇，这表情这么生动。我喜欢这个，它融入了很多现代舞。非常喜欢这段。那你想，不同的舞剧里面都有不同的情感方式吗？对。什么样的情感还会特别打动你呢？我觉得其实所有的芭蕾题材都离不开爱，对吧？除非你有什么抽象的那种metaphors 那种感觉，但是其实一般都是有爱。像这你看这一本书里面全都是爱。对。那 Margaret Monk 就是茶花女也是爱，Ramonda 也是爱，对吧？都是。然后吉塞尔、睡美人也是，对吧？对 ，Paul de Gasson 也是，就是浪子回头，这个是巴兰钦的《浪子回头》，Spartacus 也是爱嘛，对吧？其实很多的东西有故事的。有故事，但凡有故事都是离不开爱的，有爱，然后有死，死跟爱就是也是芭蕾里边很多很多的罗密欧朱丽叶嘛，对吧？你怕死吗 ？Peter， 每个人都怕死，我也怕死。你会想得多吗？很少想吗？我都没想过，我特别幼稚，不是幼稚肤浅。我都没怎么想过死的事儿。这个难逃一死，是不是？那个没有还魂丹，也没有就是不死药。那其实对于舞者来说，我觉得舞者作为一个舞者，他会死2次，但是呢，你可以由死而生。那我现在就是找到了能够教育下一代，能够做创作。因为创作你可以就是创作就是消灭死，对，或者对抗，对抗。创作就是消灭死。就像罗曼·罗兰他写的那个 John Christopher，对，他里边就有一句话，我觉得这个6字挺受用的。那我觉得，那就是我的 Die and Born。你说这个死亡以及新生这个 Die and Born 这种是。今年2月14号，比如那个告别演出，你觉得是一个那样的一个感觉吗？我之所以为什么要选择2月14号，就是情人节 Valentine's Day 嘛，对，这是我的一个情人节，我的生日。我在舞台上，我告别旧金山芭蕾舞团，然后我又新生了。那我就说，其他你就不要给我，就这一天你就给到我就行了。我很少这么坚决，因为我的时候就是水瓶座，有的时候就就 OK 了，没事儿。但是我说我这个是我要的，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还是挺好的。那一天就是10几分钟的谢幕，也是旧金山这个战争纪念馆从来没有过这么长的一个谢幕。它2365个座位嘛，就全都站起来，就是还是挺好的。后面有20。它大概是200个站位，也全都满了，因为只有1场，所以是啊，因为对旧金山来讲，这是一个多么对你得陪了1、2代人一起成长。对的，就是他们说，我的小时候我就来看你的演出，现在带了我的孩子，然后有的还是就是带了我的孩子过来看我。对，那剧场里面真是共同的记忆啊，在一起，集体记忆的对的，那天的气场特别强。然后我想哭，我不想哭，但我还是不自主的就流泪了，就那样。这种震撼，就是我也感谢这些观众对我这么多年的关爱、关心，对吧？你现在还记得当天上场之前的心情吗？不紧张，我觉得我想就听着现场的音乐，我说 with the orchestra, with the music，我就说，我再重复一遍，I'm not
I'm not putting on the show, but I'm just repeat what I do. 对吧？还是有点那个的，心嘛，对吧？哇，这人生这种时刻很少几个时刻记在心里吧。对。如果现在有那个 video， 我也可以再看看。我也到目前来说，我还没有看过，还没看，不想看。先享受新生命吧。啊，对，忙的我都不想别的，这也是个对吧？这也挺好，是很好的办法。对。不好意思，失态了。这没多可爱啊！多好。这一说起来，我不说我也不想，一想就哦，对吧？肖老师，这是上海舞蹈学校校长，也是我的师哥。你好，哦，你看你电话师兄这个，好 ，OK， 好 ，OK， 好。你们多小时候认识的？我们还好，认识不久。不是不久，不是，从小就是看他，就是从看着圆圆进学校啊，是的。那时候他毕业的时候，我们刚进校，是吧？对。他那时候什么样？最初对他小时候什么印象？就讲了啊，讲吧。哎呀，那个时候我们已经快要毕业了，大班了。那个时候第一印象，忽然来了一个这么漂亮的女孩子，就在前面这个位置。我印象当中是什么呢？我们当时老校长林桂明校长，然后呢还有我们芭蕾舞科的2位负责人老师，那么在这里呢，他们在商量。我们呢高班，我就从旁边走过，一看，就是圆圆。因为当时的时候，圆圆是一个很特殊，就特别是家长有个选择嘛，来还是不来的时候。那个时候他可能还没印象。那是哪年的？应该是80几年，你是86、85、85、跟我晚进来一年嘛。晚进来一年，一进这个教室以后，我们因为高班嘛，就看这个小师妹，整个的条件肯定是为芭蕾舞打造的。像每年的期中、期末考试，我们当时都很严格的，要行课、要看课啊，怎么，她总是中间把杆。中间站位 C 位，现在叫 C 位。我以前是站在角落，因为比别人晚。我本来是旁边，然后慢慢的挪到中间了，慢慢挪到。变成你性格的一部分，你从边缘慢慢到中间，慢慢的走到 C 位。对。就这么大吧？你见他的时候。就对，是不是上去就这么高吗？我估计那时候。现在他们11岁、12岁吧。你看到他们会感觉到自己的小时候那种感觉。是有。小朋友来，认识吗？认识 ，Hello， 叫谭圆圆老师。老师好。几岁 ？Hello。我今年11岁。你呢？我今年12岁。12岁，11、12岁，当时圆圆差不多吧，这个年龄。对的，就是那个时候过来的。你们对他什么印象啊？对。好厉害。哎呀，希望成为他吗？我们下次请圆圆老师来给我们上课，好吧？好。要努力哦，很苦的。做好思想准备啊！是不是很辛苦啊？学芭蕾舞，你们自己觉得很辛苦吗？还行，喜欢，都喜欢。哎，要不我们往里走走，走啊！跟圆圆老师说下次见，拜拜。那这是我们练功房，我们的孔老师，我们现代舞的老师。你好。你看现在条件已经好很多，那有地步，谭圆圆老师，对吧？你好。地胶，这个地胶把杆，因为那个时候没有这样的条件，包括空调也没有。然后夏天就是做一个动作，全都是湿掉，全身上下全都湿掉。现在条件好很多，条件是比好了，比以前好很多。对吧？像这样的一种规模的学校，在世界范围内也不多。你们那小孩子会有抱怨吗？别的小孩同龄都在外面玩，你们整天在这苦哈哈的，这种又条件又差，会有这种抱怨吗？当时说实话，我们对这个社会上的了解还比较少，就是举国体制，我们是，所以关注度很高，要求也很高。
那么几个老师盯着一个学生，对，几个老师盯一个。所以那时候你出国比赛，其实都压力很大呀，你要肩负着这国家的希望什么，当时有这种感觉吧？像我的带队老师就等于保姆，然后什么行政什么一大堆全都包了。以前我们出去比赛不是代表个人。也不是代表学，是代表国家，是要首先经过国家的选拔，你是代表中国选手去比赛的，所以这个荣誉感也不一样，要求也不一样。特别圆圆作为我们校友的杰出代表，后面还要多给我们孩子们上课啊，指导，让他们看看世界顶级的水平是什么样的，理念是怎样的，对他们发展也有好处。我们要看看这幅画。这个哇，这就是你，这是几岁的时候？16啊。对，16岁的时候，在这个经济独立了好久了。这时候刚从巴黎回来。先是巴黎，然后日本名古屋。对，这张是那个得那个奖是吧？得了尼金斯奖是吧？尼金斯基的这一段叫 Esmeralda。对，所以。你看到他什么感觉呢？看到16岁的他。哇。眼神还是蛮坚定的，眼神还是蛮坚定的。这个舞台上那种吸引力，是不是也是一种很天然的东西啊？不得不说是，不得不说是，这个就是老天是吧？比如舞台上人呢是什么样的呢？就是一下 attention 都会被这样的面孔或者他的姿态吸引，他是什么？怎么描述这件事情呢？我觉得是一个自身与生而来的一种气场，aura。它一种 aura 的刻苦训练，再加上你的自信心，可以在台上呈现得很好。但是这种 aura 有的时候是这个是没有办法去 copy 或者是复制的，甚至不是努力获得的，也不是。对。你觉得你自己的 aura 是什么？你的这个，我的 aura。cheetah 是什么？cheetah是那个豹子。豹子啊！我去过非洲，真的是看到了这个 cheetah，是有很强的共鸣是吗？哎，我坐在卡车上，他说哎找到了只cheetah，然后爬在那边，坐在白蚁堆上看了我一眼。这没有任何的这种就是举动，就是好像很怕人。他就说你就看我一眼，就是在那晒太阳，在白蚁堆上，因为他们喜欢在白蚁堆上坐着。因为他们就是他一触即发，他因为他的速度只能维持在这几秒当中，那个猎物出现了，他一定要把它给干掉，不然的话他也是抓不到，他就会饿几天。然后他那个线条也漂亮，就是这个小小的头，然后这个长。对，他最像芭蕾舞演员的一个动物，是吧？是，还真是。我就后悔没去看你演出啊！我当时我认识你太晚了。对，因为这个东西就离我们那种教育就太遥远了，一直是。这个 never too late。行吧。永远是这样子 ，never too late。因为我就觉得是身体表达是特别有意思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当时讲话也很开心嘛那种，但是我觉得哇，用身体来表达一段那种感受多有意思啊！对的，有的时候是你没有办法用语言表达，有的时候没有办法用舞蹈。对，你是什么感觉？比如说你现在，比如回忆起你跳的比如几个特别重要的一幕一幕的，或者说那个某些动作，你觉得是当时语言是完全不能够形容的？就是其实我觉得很遗憾，我没有这样子那个能力，用语言就淋漓尽致的去表达出我当时那个怎么样做一个角色的一个感受。我也非常的怎么说？我非常的羡慕那些能够有特别好的语言表达能力的一些艺术家，比如说您，我也是就特别会用语言来个表达这些感受。我就缺了一口什么，我就缺。我最渴望用身体表达，
我得音乐表达或者也特别好。我也得多学学语言表达能力。哎，所以我觉得特别有趣。你看我看那个布兰钦的那个书嘛，他比如他从欧洲跑到美国来，就是他很多语言表达不清的，他就是身体哇，他很简单的词汇是去训练纽约八路团那些人。对的。我想我以后多学学语言方面的表达能力，这个也对我来说也是必须要学的，因为我也想把我的那种感觉只能够用语言比较好的语言，能够让学生们懂，当时我怎么样的一个感受。